机可以交出来吗？啊，时光机、啊？为什么？为什么？五月天25年前刚出道的时候，小七哥就是长这样子。为什么25年后，小七哥还是一模一样？为什么？让我们介绍吉他手马森。低音吉他手。没关系啦，没关系。今天晚上的第一个错误，低音吉他手，就是本来应该介绍的第一个讲话的人，忽然就不习惯了起来。过去几百场的演唱会，第一位介绍总是吉他手石头。今天晚上就真的很不习惯。对。最怕朋友突然的关心，最怕回忆突然翻个敲痛着不平静，最怕突然听到你的消息，最怕是真已经决心自己过。不要再装傻了，小七哥。嗯，时光机可以交出来吗？啊，时光机、啊？为什么？为什么？五月天25年前刚出道的时候，小七哥就是长这样子。为什么25年后，小七哥还是一模一样？为什么？我觉得每次跟五月天在一起的时候，我都回到了当年，他们那时候还在读大学的时候，刚刚出道，傻里傻气。哎，有一股冲劲，然后呢，有一种不认输，然后好像是那种傻瓜的精神，就像你唱的拱狼，拱狼，拱狼的闽南话的意思就是傻瓜。虽然傻瓜，但是他不傻，他只是坚持，他不放弃。